香菇酱香包，皮薄馅儿大，香味十足。香菇洗净挤干水分，切成丁，洋葱也切成丁。锅中放葱姜蒜炒香，放入肉馅，加一勺料酒，两勺生抽，一勺老抽，一勺蚝油，一勺甜面酱，一勺黄豆酱，翻炒均匀。倒入香菇丁翻炒一下，加入十三香翻炒均匀，倒入洋葱搅拌均匀。300克面粉，3克酵母，5克白糖，适量温水，搅成面絮，揉成光滑的面团，分成相等的小面团，擀成包子皮儿，包好了，放入锅中继续发酵2倍大，水开以后蒸15分钟，包子就做好了。